宁可把自己脖子拽断，也要摆脱束缚，一脚踹断猎狗后腿。发起疯来，狮子都不敢惹，豹子见了他都要退避三舍。鸵鸟究竟有多狠？它又是否真如人们口中说的那样固头不固定？这只猎狗正鬼鬼祟祟地靠近这窝鸵鸟。在几天前，它发现这里的小鸵鸟出生了。既然大的打不过，偷个小的过来打打牙祭总不成问题。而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他这次喊了几个帮手在旁边压阵，一旦情况不对就一拥而上，采取数量优势将其制服。猎狗本来喊了7、8个同伴，可当他们看到这次的目标是鸵鸟时，纷纷打起了退堂鼓。曾经被鸵鸟支配的恐惧涌上心头，到最后只有3个队友愿意留下来陪他冒险。而这边好不容易拉开了战线准备进攻，那边的鸵鸟就已经发现了不对劲。鸵鸟夫妻站得高望得远，早就看穿了这群猎狗的诡计，于是鸵鸟妈妈在第一时间将孩子护在身下，而鸵鸟父亲则率先发难，朝着猎狗就直冲过去。猎狗也被打了个措手不及，他们的目标并不是这只疯狂的鸵鸟，而由于它的攻势太过迅猛，猎狗刚摆好的战斗队形就被冲了个稀巴烂，还没等他们重组起来，这鸵鸟父亲就一脚踹在猎狗的身上。这一脚下去，猎狗只感觉自己下半身彻底失去了知觉，